住在昆明已经不记得上次买花是什么时候了，毕竟先切花嘛，没事儿就可以去捡捡。这期就带大家去逛逛斗南市场外面我实现鲜花自由的宝地。今天捡的感觉真的没地方放了，太多了，每次都是一大堆。这期带大家逛一下斗南市场外面的孝家营，说实话我也是第一次来，没想到斗南还有这么大一片的大棚区，这里不仅可以买花，垃圾箱里还有很多宝贝。接下来就带大家看看孝家营垃圾箱都能捡到啥。这是挑剩下的康乃馨，这是没人要的向日葵，这是菊花和洋桔梗，这是还挺新鲜的绿毛球。再来看看这面娘娘们蹲守的战果，这品相我都不敢相信是垃圾箱捡到的。好东西，这是刚倒下来的，花苞都没开呢。这我只能挑两束了，真的捡不完。蝴蝶兰真的是抢手货，每次来都没蹲到。这是别人捡的龟背竹，还有百合等先切花。这是刚刚扔的大丽花。这是这面娘娘蹲守捡到的一堆花，血爪兰，这不秋海棠吗？不是，繁根。接下来跟着一起捡花的花友们切换战场，看看还能捡到啥。捡花旅游团，跟着他们走，我看看。捡了个多肉，这还有一大堆多肉，已经没兴趣了。毕竟云南真的是多肉自由。还有人在捡花土，这里的花土很多还都是很好的泥炭土，大家最好回家处理下，比如晒晒，加点杀虫除菌药再用。不捡了，不捡了，家里真的放不下。那原先给我买的多好。大家捡绿植最好回家喷点苦楝油，杀杀红蜘蛛，单独隔离一段时间，免得感染到家里健康的植物得病害。还是第一次白天逛斗南，没想到这么多游客。这里花怎么说呢，有些可能并不适合再去运输了，到家里不一定啥样子了。这个季节的鲜花保鲜期还是比较短的，谨慎购买，仔细挑挑。下一期带大家再逛逛斗南附近好逛的绿植市场，一眼望不到头的那种。望不到头，这边全都是月季，都是那种树一样的月季，特别的大。